来，两位朋友做一下自我介绍。我来自湖北，我15岁我就开始自己研究这个中国功夫，跟李小龙一样，然后我就研究他的那些高招，然后我自己创造了娘子禅走漏倒走拉汽车，还有玄天俯卧撑铁板桥，所以我完成这几招高招之后，我想来让人家打打我，看我能不能承受。这算是一个拳头，不是两指。好，可以保存体力。好，保存体力。来，我们的红方选手做一下自我介绍。来自周口，叫王舒克。一场大战即将开始。好，第一回合比赛开始。两位虽然年龄有25岁左右的差距啊，但是看蓝方肌肉线条非常的好啊。哎，一定要护好脸。我们习练散打的年轻小将。两位有着25岁左右的差距啊。红方拳手的前手拳很准。听口令，讲好护齿。对，比赛继续。刚才红方的前手拳很重哈，蓝方的攻击哈，虽然势大力沉，但是移动速度有点慢。好，红方的连续后手拳漂亮。好，现场的观众掌声已经响起来了。银桶武术习练者老将对一位年轻小将的比赛。哦，后手拳，连续的后手拳。击非常好啊，连续挨了好几个重击，一点问题没有。好，继续。蓝方选手的动作虽然慢哈，但是力量很足。这个时候有点晕了，给我的感觉。停停！哎呦，顺势将红方拉倒。啊，听裁判的口令，听裁判的口令。一次扣一分。啊，蓝方的进攻角度呢，喜欢斜上对方啊，一定要护头。出手，停停！好，我们的裁判团队示意。你再叫我，我马上。